好，我们接下来讲这一段的动作，从丹虎出道，银虎照顶，穿心推花，白马献蹄。好，在这一段里面，我们第一个动作从阴阳盖手到丹虎出道。好，我的动作可能是这样，所以我不是只有手动，所有动作其实是身形变化，身形变化，身形变化。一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不是在正面跟对方在这里看，身形变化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转的时候，腰胯出，腰胯带的是我们的身形步，好，身形的步伐。我们在讲练前的时候，要求我们步伐踏出来就是一个卡死的动作，身形放松，所以我步伐其实是可以踏。好，再来云虎照顶。好，这个动作在练习的时候，除了步之外，身很重要。我不会变成是这样子，这样就是只有手，这是身。身，好，所以先用身来做闪避，只是闪避的时候不要只有闪，这叫只有闪。等到你要开始攻击的时候，其实对方另外一只手已经开始了，所以我闪避的同时应该是身体同时动。好，所以银虎照顶应该是身体同时动。哎，好，这就是身。一二三，好，所以身体。接下来动作穿心腿滑。好，这个动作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不要把后脚撑起来，腰胯放松，提，借身体往后的那种感觉，晃出去。如果对方贴这么近了，你要出脚，你这样的话其实会先卡住，好。哎，你跟着起脚，有没有？我要踢就很难了。可是我的动作，其实我起脚的时候是在这里。好，起脚独立。哎，有没有？会碰到他，差这么短大一段距离，啪，我就可以踢到这里。所以我身体其实是往后吞胯，提脚晃出，这才是穿心腿的应用。所以我不会变成到这里，有没有？不会变成这样，啪啪，顶到了。好，所以腰胯吞，银虎照顶，穿心腿滑，好，吞胯才有办法往上穿。好，再来动作，白马献蹄，其实它就是一个追击的动作。好，我们不要只有在这边。好，很多人在练习基本的一个传统武术的时候，手动、身动、脚不动，有没有？好，通常会变这样。其实我们步伐很可以做到很灵活了，我可以往前踏，步伐下来往前的时候，其实就有点像这样子，有没有？我重心一动。穿心腿，虽然我们练习的是直线，其实有点，有没有？步滑踏步下来，我可以往这边，不一定是直线，只是套路在练习的时候，我们要求的是直线，你比较容易记住。好，所以我们先从直线开始练习。那个拳击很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拳击有教他怎么稳定的做不同方向的移动，哦，然后头要在这个时候怎么摆，怎么做防御，好像每样东西都把它拆得很仔细，把它弄得很清楚，所以呢，他就心里好像有个谱了。可是他说，哎，我们练传统武术，我们练套路，好像就是走一条直线这样来回这样走，
然后好像就是说，哎，拳打千遍身法自然，你自己看着办，有点你打了一千遍以后自己就自己顾生死的那种感觉。好，但是因为我们事实上教练跟我们在教学上一直不是这样，可是很多外面的这种传统武术的教学，他到底有没有把这个套路正确讲？其实刚刚教练已经讲了蛮重要的几件事情。我们走直线是为了记忆方便，对，就走记忆是记忆方便。其实应该讲说啊，我们每一个套路啊，它就有点像它是一个很完整的东西，可是它把它压缩起来。对，好，因为不压缩的话，其实每一招都可以变化很多招，这样的话你一个套路你可能永远就学不完了，练不完。所以它是把它压缩，你看到的只是一个压缩档，一个固定招，好，这个固定招你有没有办法在正确的解压缩，把它真正的面目全部还原出来？还是说你只解压缩一半，所以你只看到其中一部分？所以我们用比较单纯的，刚刚教练讲单股出动这个动作就好。对，我们在套路里面，我们就是往前踏一个。对，我们到阴阳盖手单股出动。对，就这样子嘛。对。好，其实你看，我如果是在这边，对方攻击过来了，我就不会这样子跟他顶，我可能会变成这样子。好，其实这边就有一个很大的重点，我们经常在跟学生强调。可是如果你练套路只是一直打那个动作，你会以为我这一招就要这样出，可是对方会移动，所以好，那现在假设现在换成教练，好，教练你是拳击手，好，那我是传统武术家，单股出动，其实你一直打我，对，我就过来了，有没有？放电就可以 K 我。对。可是刚刚教练你讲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说我们这个身形在动的时候，实际上整个脚是。对，因为我们在身形转动的同时，我的步踝应该是活的。这边应该不是踩死的。对，我们不是踩的，只有腰胯动出来的动吧？哎，三关九节应该是放松了，所以我甚至我到这边，我如果这只脚没有动，我可能是变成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好，你没讲好。好，所以我们身形应该是活的，而不是只有把你的重心移过去。所以我们在看一个套路的时候，很忌讳一点。好，弓箭步这边一个点，弓箭步这个点，所以弓箭步只有左右两边，变成这样，这样就有问题了嘛？对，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可能是这样子，因为这是最简单可以让初学者记忆的。对，哎，记忆到两个最直线的一个要求，至少这两对。可是如果真正会教了，应该会讲中间的过程。你从这边你要转的时候，你的腰胯是怎么转？腰胯每只脚重心的移动，而不是只有一、二。对，因为其实我们如果从镜头这样看的话，就会有个效果。如果今天只教两边的话，哎，那这边就是给我打，这边就是给我打，哎，对不对？他其实有没有？我转过来的时候，应该是对到他了。对，身形在做闪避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有没有？好，其实是这个感觉。那这个时候，其实这两脚在真实情况下是可以动的嘛，对不对？可以。所以你看，其实已经离开了。所以你不能够说传统武术不教你步伐，或者说没有像拳击、搏击、散打这样的一个动作规范。有，可是你的老师有没有这样教你？或者说你的老师跟你讲？你自己有没有去看这件事？还是你只是满足于我可以这样站二十分钟，我可以这样站二十分钟？所以以前人在讲，我们在练习这些所谓的装步，有所谓的死装跟活步。死装活步。对，死装我可能就是定在那边，我可能在练气，我可能在练力，可能在练意志。好，还有一种就是所谓的活步。我每个步伐应该都有办法随时移动，我就是马步，我应该马步一样可以移动的，对，应该是可以移动，对，而不是说马步就只能落地生根，等着我来踹你，好，这就是以前的人其实都有这一种练习方式，好，他把它分为死桩，就是站桩，你就要稳定桩打在地上，他练习桩是身体感觉，对，再来就是活步，步伐是活的。所以我们真正在练套路的时候，它只是活步其中的一种，好，可是因为它是在这个套路的规划里面，对，最简单的方式让你先练习好，
真正在灵活应用的时候，应该是你要有办法每一个动作来练。哎，所以我这样子，我把教练的话，我刚刚我解释一下，看看教练觉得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按照这样子，我步伐是活的，身形的转变是活的，不应该死守在套路的那一条路上面的情况下，因为套路只是帮助我记忆的，它是帮助我记忆一个基本的规范。那我就算是以单股出动这个简单的动作来讲，我应该是这边要练，这边要练，这边要练，我应该要把它，甚至我反手要练。对。那这样的话，如果真的你要当就是所谓的一个武术家，或是一个就是，研究武术的人，这些都是需要的。好，就好像我们在讲套路，我打完之后，它只是刚开始。哎，我同一套，我可能会转个方向。好，比如说，哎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这是我们这一套的动作，基本方向。对，我可能起来，我不是往这个方向打，我可能起来往这个方向打。哦，可以变换。对，我可以变换，我往这边，我可能是往这边走，有没有？哦，我自己可以。有没有？对，我变化就多了。甚至我可能说，我就挡在你面前，你可能还是能够把这套拳打得出来。可以，我只是转，有没有？我只是转这边而已。还是一样，对，招是死的，对，我就不往这边，我做左右边的转换，有没有？拳打卧牛之地，对，所以你不能说传统武术没有教你步伐，拳业讲得很清楚，拳打卧牛之地，你一套拳如果来回要打十几公尺，你要打成卧牛之地，你的脚步能够不灵活，你的身形手法能够不灵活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当你在讲说传统武术没有教步伐，传统武术比不上近代格斗什么什么的，那是你有问题，那是你的脑袋有问题，不是传统武术有问题。好，这个我太严肃了，教练有点受不了。教练是个和善人，教练觉得不要这个样子。其实我在学拳的过程当中，我的老师就常常不断的跟我在强调一句话。哪个动作不会，回头看基本动作。好，其实所有东西我们在前面练习的时候可能都有，只是练到后面大家都忘了，尤其练到一些所谓的什么秘传啊什么的，大家就只记得哦秘传，所以他招很厉害。对，可是如果他只是照着套路练，他也只是一个套路而已。我只是拼命想练一个所谓的秘传套路，那其实不就是动作而已吗？对，好，啊，其实它最主要就是说，你有没有办法在这个套路里面掌握到老师那时候要教给你的东西，或是你有没有办法再从这一套里面挖出跟前面的不一样的东西。好，就是说我们到底有没有看到一个套路里面它真正细腻的变化，然后有一个真实，而且我们不要讲说，那你会问说，那我是不是每个人都要去学搏击三套我才能够验证我的穿路？不是啊，不是啊，完全不需要。不需要。举例来说，我们就以刚才单股出动，好，教练做单股出动，但是我也有别的传统武术的招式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举例来讲，我的连步拳大家练过，我们记得，我就是这一下。可是因为我的连步拳不是傻傻这样练，所以我可以这样砍，我可以这样砍，我可以这样砍。所以那教练在这个时候，不可能好，我因为镜头方便，我换一边好。好。哎，如果我只是这样子，两个人就一直在这里卡了。对。哎。单股出动有没有？对，哎，我们就单股出动，稍微慢一点，没有套招，所以都会有点危险性。刚刚那个，对，有没有？对，好，我要是单股出动，只是我身体可能做了变化。好，那我现在挨了一次打，我现在自己觉得不太对劲，我刚刚动作太大是有问题的。这个时候我也在学嘛。对对，所以我套路里面拉这么长，可是我可能实用，我只能这样一点。对，因为这样他这里没有打到，他马上至少有反应的空间。好，所以你已经有足够的东西去做测试了，可是你有没有正确的态度跟思维去做测试？或者我讲白一点，你有没有尝试？你没尝试，你就不要跟我讲那么多。好，我又骂人。好，教练还有什么话要讲吗？其实应该讲说来的话，以前也有人讲过了，哎，那个民权是人打出来的。民权是人打出来的。对，这一套拳为什么这么出名？是因为有一个很厉害的人打出来的，可是如果学这一套拳的都是那些，战五渣的人，这一套拳就是再厉害，
也被你练烂，对，也没有人会看得上他，对，也被练烂，对，好，所以真正的中国武术应该讲说，它有它实际的东西，只是你有没有去化解到，你愿不愿意去发掘这件事情，对，还是你只是比较喜欢在网络上挖资料，然后看别人打给你看，嗯，这个是很有问题的。